对，先等一下啊，左手往后拉这个手柄，这一个，左手往后收小臂，往后拉，哎，收小臂，往前推是推小臂，哎，往里打是右旋转，往左打，哎，左旋转，这是左手柄哈，右手柄往后拉是起大臂，往前推下大臂，往里是挖铲，往外打，哎，翻铲，记住了吧？好，在这挖一铲。跟挖机就跟小挖机一样。哎，跟小挖掘机是一样的。哎，前压大臂，好，挖铲，收点小臂，这一个左手往后收，哎，好，再挖铲，那一个手往里挖，哎，起大臂，把铲挖平了，再挖一挖，再挖铲，这样挖平了才行。好，放在那里就行。